今年上半年，大家都知道了，我国经济的增速呢是5%，而且呢，我们的就业、物价啊都保持了基本的稳定。今天呢已经是10月8号了，前三季度已经都过去了，啊，从我们掌握到的一些情况来看呢，前三季度啊仍然能够保持啊，就是我国的经济仍然能够保持总体平稳、稳中有进这样的发展态势，啊，那么呢，我想呢，随着党中央、国务院啊各项的决策部署落地、落实、落细，特别是呢，刚才我们郑主任强调的，这次呢一揽子增量的政策啊，这种政策的效应能够呢不断的进一步的这种显现。那么我想发展的这种活力和动力一定呢会进一步的这种释放。市场信心呢，郑主任刚才强调了，已经在不断的改善。我想呢，随着政策陆续的见效呢，市场信心呢会进一步的增强。而且我们高质量发展和经济平稳运行的基础一定能够进一步夯实。那么我们有条件、有能力、更有信心啊，实现呢年初设定的啊今年全年经济社会发展的预期的目标任务。